您从哪儿来的，叔？吉林白山啊，老家东北的。东北的啊，我们老家呼伦贝尔的。呼伦贝尔啊，呼伦贝尔的。内蒙啊。对，内蒙。来这几年了呀？来这半个月了，头一年来。第一年，今年第一年来。嗯。哦，这地方好哈。好。这地方适合养老。咱们那边太冷了。太冷了，可不。在这种温度挺好。啊，对，来这块儿，我看养老的特别多。对。啊，特别多，都是咱北方人。黑龙江的多。黑龙江多，在黑龙江好像在这边的少，都在那个西边。我住那个老年公寓啊。啊。黑龙江人也不少。啊，你住的也是那种康养公寓是吧？对，康养公寓。哦。那是通过什么方式来这边来的？那个也是那个网络那个直播。看视频啊。看视频。是。就适合这咱北方人来，公寓挺好的。